甲状腺结节最常用的检查方法依然是超声。超声如果怀疑甲状腺结节的分级比较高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增强的超声，也叫超声造影。超声造影可以给我们提供更多的信息，我们根据超声造影的结果，我们采可以去考虑是否采用细针穿刺的细胞学检查。我们从甲状腺里面取到一点甲状腺的细胞，通过病理学医生对甲状腺细胞的观察来区别它是良性的还是恶性的。当然所有这些方法并不都是100%能够鉴别出这个甲状腺到底是良性还是恶性的，它中间有许多很复杂的影响因素和干扰的因素，所以它依然需要专业的外科医生来帮你解决这些问题。